早啊，各位，春眠不觉晓，小老太早餐知多少。今天我来表一表，切块南瓜，黄的多，绿的少，留着外皮营养好，再来点小米吃得饱。洗洗干净，和南瓜一起锅里熬，这里水量不能少，具体比例说明栏里找。煮到熟烂开始倒，电动手柄费电，这个手动的就挺好。下一步，洋葱切成细细的条，锅里一小块黄油化了以后，再把洋葱炒，带着笑容，炒出来的味道会更好。炒到这样软塌塌的，无精打采，香味才能往外跑。趁热倒进小米粥一块搅，还有咸盐不能少。最后再把奶油找，都是做甜品剩下的，浪费可不好。小老太说，这叫奶油南瓜小米浓粥，这名字挺拽。再来点老头我半夜做的拌猪耳，添点香菜更顺口。煎两个花蛋，一个大一个小，来点水果搭配最好。这样的早餐哪里找？咱们下期见。